哇，你这样好潮哦，像监狱兔哦，爸爸。拿到澳洲护照了，澳洲人，来给大家看一下，给大家笑一下，给大家笑一下，等一下，阿言抱歉的，希望你以后不要讨厌我们。你看这样子，这有像吗？这两个有像吗？爸爸很坏。抱歉。上一集影片有说我们要回台湾1个月，所以呢，现在就是正在很匆忙的，我们需要在1个小时之内收完我们的行李。看这位妈妈又这么奔波的样子，就知道。对啊，我叫你快点。忙了1个小时，超紧张的。然后因为这一次我们就是算是希望可以轻装回去，行李1、行李2。跟一个登机箱，然后现在我需要去把黄熙从学校接回来，然后直接把他塞进去洗澡。他一回家想说我们家是被抄了，是不是？我们要跑路了。他说不会吧，又要搬家哦。跟大家说嗨。嗨。好啦，来脱衣服洗澡了。OK。快洗澡了。这位摄影师，你镜头不要一直晃啊！小兔子，其实他平常洗澡大概都需要洗30分钟，他就能泡水玩水。然后今天15分钟就把他抓起来，嘿嘿嘿嘿嘿，我们家干大事，知不知道？我在。你在。最后还是要一如往常的一样来一根起司条。大家看那边那位。生完小孩以后恢复以前皎洁身手的女子，哎呀，非常的有功能。好，我们把行李箱推过来了哦。我们就是这样子帮你运来的。喂，你好恐怖哦！感谢你的协助。哎，哦，喂，你这什么暴躁的人格啊？跟大家介绍一下，这就是挫折容忍度还比较低的状况，需要大家多多包涵。好啦，等我一下啦，等我一下啦。OK 啦，准备托运行李，刚好不容易抵达机场，这时间超级塞车。啊！你妈要帮你喝奶，喝，谢谢妈妈，还好不是配方奶。喝奶。耶，你顺利进来。一阵混乱，应该没有少东西吧？来数一下小孩，1、2、2。OK， 小孩没有少。我们上一次走在这里，就是我们5年前回台湾的时候。真的耶。对啊。哦，我们现在行李多好多。主要是有2大行李，一个10公斤，一个5公斤，2重大行李。欢迎加入我们的旅程。黄熙其实已经很饿了，但是他刚刚就很努力的配合。现在已经7点了。现在已经7点，他还没吃晚餐。平常这时候已经快要睡了。对，真的不知道我们这样带着小孩这样子一直奔波，到底对小孩来说是好还是不好？就看他们这样好像也蛮可怜的。我不知道对他好不好，但如果太频繁的话，对我的身体不好。耶！好吃吗？难得吃特色食物。上飞机前怕太饿，去看某王不过分吧？完成爸爸的心愿。对，给大家看一下。有鸟吗？
给大家看一下给小孩吃薯条的前置作业。狂甩猛甩，好烫。OK， 放在这边，等待备用。他在抱你好像无尾熊哦。我们现在就在等登机，先来闲晃一下。我现在还有将近1个小时，50分钟，大家加油啊！加油啊！死亡倒数啊！啊，我们准备要登机喽！哎呦，前面跟尿布，前面是哪里？就是前面的那一个。这个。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什么？行李箱。行李。要不要上来？我来试试看，把这小孩背起来。好大！好，不知道多久没背它，有3个月没背它了。来试试看。来澳洲之后没背过几次，哇，感觉很重哎。你等下这样跟宝宝一起睡觉可以吗？死亡倒数。大家加油！大家加油！弟弟，看一下后面是否安好。后面的同学还可以吗？目前可以。他是快睡着了。可能没有。又要来看看今天谁是坐在我们旁边的倒霉鬼了。说我们今天要谁了？目前看起来我们旁边都没有倒霉鬼了。太赞了，超幸运的。今天飞机好像还蛮空的，看起来今天还蛮有盼望的哦。Now 10% off. Independent seatbelts must be switched off. 爸爸辛苦了。你要不要换成威士忌好了？然后打晕好了。戳不上酸顺利，勉强 OK 啦。有睡了大概3、4个小时。靠灵魂出窍。这位同学还好吗？这位同学嘞？这位同学应该最好吧？他睡最好。这位同学嘞？他不好。我也是，快死了。耶！你的车。我们现在是不是需要去外国人这一道？3个国人跟1个外国人，这样我们要走哪里？小知识：如果你有一个小孩是拿外国护照的话，你还是可以走本国人的护照哦，不是本国人的海关哦，不是很重要就是。可是，老弟。需要习惯一下。要疯了，我以为到家就舒服了。到家又是另外一个灾难的开始。你睡饱吗？那是睡
哦，这样哦，睡得不是很好。OK， 为什么？我想睡。你还想睡？哦，那你睡啊。好。我们大概回来了4天了嘛，前几天都非常低能量的在过生活，还是做了蛮多事的。对，快累死了。台湾真是有够热，东西有够好吃。哎，等一下，是谁？那个小朋友不换尿布。那个小朋友不换尿布。那个小朋友跟虫一样，是你吗？不，是你吗？哇塞，是小耶。是谁耶？这是谁？这是黄溪。黄溪？不是。哇，你这样好潮哦，像监狱兔哦。哎，放下来，放下来，放下来，不要笑，放下来，放下来啦。我目前的睡觉方式就是我跟黑娜一人带一个睡衣间，因为黑娜半夜要起来喂奶，然后可能会有点彼此影响到，所以我们就一人一间。脚超臭，台湾太闷了，他穿这鞋脚超臭的。他很努力走路啊。今天台北都一直在下雨，带小孩非常不方便，哪也不能去，所以我们大部分舒服的行程都是在百货公司。没想到在台湾带这种比较大一点的小孩这么不容易。各位爸妈真是太伟大了。我们的交通大部分都是搭计程车，台湾跟澳洲的开车是相反的嘛，所以也不太敢在台湾开车，怕雷到别人，然后也没有骑车。因为我们这样4贴好像也有点不太安全。然后我们目前得出的最舒服的带小孩吃饭的方法就是回家叫外送，台湾外送实在是太方便了。你们起床啊？哟，妈妈，哇，厉害了！一定要在这里，你就喜欢在这里，对不对？啪啪啪啪啪！爸爸。他现在干嘛？干嘛？怎么了？好啦，他哪里惹到你？你想骑人家是不是？叫你叫他不要讲，不要讲，叫他不要讲。黄西超想弄达西，达西超想弄黄眼。坐下，坐下。国中生，还蛮像的。哎，这么啥子？回台湾就是各种水果都有，吃饭1号小朋友，吃饭2号小朋友，范本人。然后那边那个笼子就是之后达西他要坐飞机的笼子，对坐飞机的笼子，他们就是会送到家里，然后你就自己把它组装起来这样，然后到时候就是把它装在这里面，然后送到那个机场的指定的地方这样。对，然后他在搭飞机。对。然后刚好很不巧的呢，就是他到墨尔本的时间刚好跟我们错开，因为我们将会在台湾待1个月，
所以他就会先去朋友家。对，他就会先去朋友家。对，算他倒霉。他就想说你们到底是怎样？大家把我丢去哪里啊？这就要多剪几次，然后去看一下你的头发发性。OK， 果然还是要剪个几次再来学。那个啊。刚刚剪完头发的妇女，清爽。对啊，而且我刚又学了一课，学了很多课，看我回去之后怎么那个发挥一下。怎么样？超爽！你有点离镜头太近了。OK， 这样可以。趁小孩睡着的时候，你要往后，不是我要往后。我后面是花圃啦。想虚人。不是就有蚊子。趁小孩睡觉的时候吃点心。小孩1号睡着了，好爽哦！看不到。小孩2号。小孩2号。